美情报官员声称呢，中国的军事航天能力对美国形成挑战。这期节目咱们来说说这个话题。我们都知道，美军无论打什么仗啊，不但要依靠火力优势，也要依靠信息优势。现在美军的信息优势呢，主要来源于军事卫星体系。长期以来，美国一直拥有全球最强大的侦察、监视、通信和导航、定位军用卫星系统。同时呢，美国还拥有世界上最强大的商业卫星产业，可以为美军提供有力的信息支援。从海湾战争到科索沃战争，再到2001年之后，美国在全球发动的反恐战争，空间卫星给美军实现它的作战目标提供了巨大的帮助。美国历届政府和军方对于军事航天活动是高度重视，很早就在美国空军设立了军事航天司令部。特朗普执政期间的2019年，把有关力量从美军的各个军种中独立出来，成立了独立的太空军。美国是世界各国建立专门的太空作战力量的第一家。但是最近几年呢，美国军方对于自己的太空优势啊，没那么自信了。他们认为中国航天力量快速崛起对美国形成的挑战，特别是2024年的4月份，中国人民解放军军事航天部队正式公开，这更是让美国的心病呢进一步的加重。前两天，美国组织的阿斯彭论坛开幕。在这个论坛上面呢，美国太空军的几名高级官员纷纷上台讲话，都明确表示中国的太空力量对美国构成了威胁。国防情报局的局长克鲁斯说，中国的太空军事学说、太空战略比美国还强，还要完备。中国打算取代美国成为全球太空领导者。中国开发太空的方式对美国不利。新任的美军航天司令部的司令怀廷说啊，中国正在太空里建造一个杀伤网络，给印太地区的美国阵营定制超视距的火力。今天，中国的太空作战力量可以给亚太地区的美军及其腿子们定制火力，牛不牛啊？长期关注美军的人都知道，美国人特别喜欢炒概念。在军事航天领域，从空军航天司令部到太空军，从海湾战争到乌克兰战争，美军对有关概念的建立、固化、宣传、推广、发展、演化，一直是不遗余力的。美军对航天力量建设的核心关注点有两个，一个是如何用的问题，也就是美国的卫星系统如何融入美军陆海空三军的杀伤链；另一个是如何防的问题，如何组织太空攻击和防御行动，干掉对手的卫星，同时保护自己的卫星安全。几十年来，美国军方研究人员为此发表了不计其数的论文，军方的上层呢，也制定了相当多的条令、愿景、军事学说等等。应该说，美国的军用卫星体系在作战行动中发挥的作用，确实是越来越深入、越来越重要了。在乌克兰战场上，美国提供的海马斯火箭弹、GPS 制导炮弹、陆军战术导弹，都是在美国卫星体系的支持下，给俄军带来了巨大的损失。中国人民解放军的军事航天部队呢，有没有美国人说的这么厉害？是怎么与解放军其他的军兵种部队相协调、相配合的？这些都是军事机密，美国人的说法都是猜测、推测，有的甚至是胡说。美国人自己呢，倒是有不少空间攻防的小动作，被全世界看得清清楚楚。那根据媒体的报道，最近几年，中国和俄罗斯的卫星在宇宙空间呢，也都实施过高水平的机动。俄罗斯是用卫星对美国的军用卫星进行抵近侦察，这是占了美国人的便宜。我们中国呢，则是识破了美国卫星接近侦察的意图，实施了高机动的反制，让美国人呢一无所获。军事航天这种高技术、高难度的探索性的军事活动，只能立足国内，依靠自己，不可能得到别人的帮助。尤其是中国的航天技术发展和空间探测活动，长期以来是被美国孤立或打压，始终被排挤在国际航天合作圈之外。中国航天的每一个理论、每一件装备、每一次试验、每一次成功，都是中国人自己努力的结果。当年的两弹一星，今天的载人航天，都是在别人的封锁孤立中搞出来的。现在达到了什么水平，美国人心中是很清楚的。在通信、导航、遥感、气象这四大应用卫星门类上，北斗和美国的 GPS 并驾齐驱，高分辨率的遥感卫星的数量，我们中国现在比美国要多了。头像的分辨率受到国家有关法律法规的限制，外销产品呢，比美国企业的要差一点，但是研发能力是一点都不差。
特别是气象卫星，中国拥有全世界最完善的气象卫星体系，覆盖了多种轨道、多种功能、多个时间段，是国际卫星气象组织的主要信息提供方之一。连美国有关机构的气象预报和气象研究都要依靠中国提供的卫星气象的数据，因为这些数据呢是公开免费提供给全世界的。美国军方有没有偷偷的在用？我们笑笑而已。你美国人要认为今天中国的军事航天能力对美国构成的挑战，那随便你怎么想，我就在这里不吹不雷，不悲不喜。